大家好，我是桑普，今日是六四三十三周年，咁啊，同大家唱首歌好唔好咧？咁啊，同大家打气啦，大家可以去 YouTube 睇翻原版嘅，但有时候想同大家打气，六四咁多首喺支联会六四烛光晚会串唱过歌咧，我比较中意呢首歌，咁啊呢首歌系新歌，咁啊当然。舊的司徒華仲在生的時候的歌呢就沒有這首的，因為這首歌是2012年的時候呢是這個64VIIV 就是六四樂隊的 Anthony Kwong 作曲，林達希 Barry 編曲作詞，而六四樂隊是演唱，也是呢新世代的承接民主運動的歌曲，沒有以前那種、可能比較舊派的氣氛，但無論怎樣都好、譬如自由花這首鄭智化作曲的水手的歌，那我看到變了做、即是周生唱得那麼好，這首自由花，那希望呢這首、歌呢也都即是紅得很重要啦，但有一首歌就是我剛剛說這首歌就是新派這首歌呢就更加比自由花是新了，自由花是舊的，新的呢就是這首民主會戰勝歸來，那麼好多人就是用呢首歌改歌词啦，就讲咩陈云啊嗰啲嘢啊，即係呢啲大家明啦，但係无论都好点都好。我希望唱呢首歌嘅主要唱俾香港人听。即係六四嘅亡灵我哋要追悼，就唔好变成咗一种交派交囉。OK? 我哋希望即係坚持返唔係嗰啲建设民主中国或者平反呢啲字眼啦。耶话反共、抗中、保台、撑港，是基本上我总结而家我的一啲心得吓。咁啊，呢首歌个影响系相当大嘅，即系无论2012年嘅反国教嘅运动啦，六四晚会23周年多次唱响啦，另外2014年嘅香港学界大爆火啦、占领中环啦、雨伞运动继续唱啦。跟住你會發覺到咧，好多嘅行動咧，都有呢首歌嘅一種聲音咧回盪住嘅，係陪伴住好多嘅世代咧，到而家咧，我諗係全香港人都識唱。歌詞比較難記 ，OK， 因為太複雜，所以俾我咧睇住歌詞嚟唱俾大家聽。白头浪默含泪光冲往世外，黑眼睛观看历史哀怨跌宕，红日光正义藏在星宿背后，谁在笑长夜伴着罪恶放荡，万劫不改的眼光捱着大鲜血罪状，用最浩瀚的不告状，哪怕像螳螂横着臂对坦克犹如炼钢，为香港我舍身去挡，天有光夕阳在催促要靠岸，风有声蜻蜓默想怎去破浪，明或暗信念如够清澈恬静，寒或暖赤了但心流过血汗，万劝不改的国邦拿着铁腕与欲望，磨了罪恶的刀对望，你已在悠悠长夜里习惯气压如暴汗，忘掉地狱的火有多烫，民主会战胜归来，民主会战胜归来，白发斑斑情意深似海，若花色仍流传着爱，一刻霸占的青苔铺天盖，盖不住世代，
民主会战胜归来，民主会战胜归来，后有巨浪承接这变改。万若世上仍留存着爱，即使软禁斗室内，我自由与天地同在。若世上仍留存着爱，即使软禁斗室内，希望各位囚友意识的自由与天地同在，亦与上帝同在。希望大家努力坚持加油。